现在不知道该怎么办的一个关键点， 对吧？那这样，待会儿我们听听律师的一个调查和想法。8月20日，沈阳盛京龙城工厂精品红木店盛大开业，全店家具给钱就买。花梨大床12000，花梨全屋26件，仅需39800，大厂大品牌，品质有保障，开业大出品，天天成本价。好消息，冬病夏治，高真堂中医感恩回馈，即日起针对沈阳市区人群，每天赠送价值228元3七粉50份高真堂3七粉，精选到底药材，为350目以上的超细粉，溶解性高，吸收率是普通3七超细粉的3倍以上，品质高，疗效好。只要您患有冠心病、心绞痛、心肌梗死、高血压、脑供血不足、动脉粥样硬化、脑出血、脑梗死等心脑血管疾病，或者出现心悸、胸闷、胸痛、气短、喘息、头痛、头晕、肢体麻木等临床表现，即可参与报名免费领取。报名电话：400-1044-789，400-1044-789，400-1044-789，只限沈阳市区的前50名打进电话者。说身边案例，您法理情理。接下来进入我们的律师调查环节。因为刚才在陈述的过程当中呢，提及了2份法院的判决书，对吧？2次审理过程。那我首先呢，我先把这2次啊，也帮这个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先梳理一下。因为我看到这2份判决书当中呢，一个案号呢是2014年，一个是2015年。其中这个2014年的纠纷呢，是一个继承案件的纠纷，2015年呢是一个合同纠纷。从案号上我推定啊，当时应该是您先起诉，在2014年的时候起诉了一个继承纠纷。那么对方呢，为了对抗您，于是他在2015年的时候呢提出来一个合同纠纷，为了确认诉争的房产啊不是您和老伴儿的财产，而是这个子女当中某一位的，所以呢，为了产生这种对冲效果，他提出了诉讼。但是经过法院审理，判决对方主张借名买房的这个合同不存在啊，不生效，也没有达成过借名买房的这种约定，因此驳回了诉讼请求。之后你们又审理了，恢复审理了这个继承案件，并最终在2017年12月26号的时候做出了这个继承案件的判决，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吧？是。那么我们现在针对这2份判决书，我来问一下啊，这2份判决书，因为我看到的都是一审判决，这2份判决书现在都生效了吗？生效啊，都没有上诉是吧？嗯啊，各方都已经复判。那我问一下啊，现在按照这个判决书，继承案件判决书确定的份额，您享有涉案房屋的52%，对，份额其他子女每人12%，每人百，先是什么时候啊？就是。这个变更的时候是去年的9月份，9月份的时候法院就判下来的这个，然后呢我们要求变更这个房本，变更房本了之后我们就要求法院强制执行，因为申请的强制执行，对，申请前也有判决书的，强制执行法院呢就把这个判决书呢送到这个房屋土地管理局去了，把这个房本变更了，变更现在这房本我们也已经拿到了，上面有5个人的名字，一个是我姐姐的，那是他们采购全国甄选季，本周推荐易县苏梨，经辽宁省果树研究所12年精心培育，提取了早苏梨和金苏梨的优秀基因，又因这里四季分明，温差较大，土壤肥沃等天然条件，出产的早苏梨个大皮薄，含糖量高，吃起来口酥甜脆多汁，还特别耐储存。北方嗨购联合国内4家电视台每周只推荐一款好产品，现在下单马上快递到家，扫描2维码或者微信搜索北方嗨购直接购买吧。所有人都听好了，要想日子过得好，生活潇洒没烦恼，赶快加入大海热线会员，以后再遇到烦心事、感人事、闹心事、高兴事，这都不是事，大海热线通通帮你解决好吗？但是记住哦，得先加入大海热线会员才行，打开手机微信扫描2维码，按住识别授权登录，加入大海热线会员，
九买所有。这好事上哪儿找去？记住，就扫这个码，加入大海热线会员，热线会员待遇好，日子潇洒没烦恼。赶紧扫码加入大海热线会员吧。北方嗨购全国甄选季本周推荐易县苏梨，经辽宁省果树研究所十二年精心培育，提取了早苏梨和金苏梨的优秀基因，又因这里四季分明、温差较大、土壤肥沃等天然条件，出产的早苏梨个儿大、皮儿薄、含糖量高，吃起来口酥甜脆、多汁，还特别耐储存。北方嗨购联合国内四家电视台，每周只推荐一款好产品，现在下单马上快递到家，扫描二维码或者微信搜索北方嗨购，直接购买吧。发掘更好的产品，寻找更好的原产地，记者实地体验调查，只为更好。北方嗨购。去过得更加的幸福的一个问题。其实我在想哈，刚才律师说的很多方法都是选择了一种对抗的方式，就是当之前的那四个子女怎么跟就这位女士对抗起来的，我想这不是一方的责任。所以今天我们选择对抗的方式，您就选择了是一个漫长的过程，而且您会一直在这种纠缠当中。我倒觉得是不是还有另外的可能性，就是那四个子女现在由于您的这样的对抗的方式，导致他们四个现在非常团结，他们一致都在对付您。但是您想过没有，如果一旦能够坐下来调节和谈，我觉得未必那四个子女他们不想把房产处理掉。所以有的时候坐下来谈可能会让我们获得不一样的天空，就是尤其老年人再婚，就是我们可能面临的很多问题，就是你再婚家庭的子女财产等等，这些如果我们都是基于我们用法律来去解决它，那可能就会带给我们生活可能从一开始你就以法律的思维方式来去过日子。但是以现在的这样的很多老年人未必有这样的常识，所以我更希望大家还是基于情感在过日子。包括那四个子女，他们也未必不去考虑到就是过世的父亲，也不是完全不会考虑到20年您在这个家庭的生活。所以当我们适当的妥协，当我们能够跟他们抛出橄榄枝，我觉得其实和谈对您来说是成本代价最低的一种方式。而且如果能够调整到这种状态的话，获得的这笔金钱可能会给您的晚年生活带来比较宽裕的一种状态。我们现在可以写一个遗嘱，或者以另外的一种方式处理房产，让对方不得已没有问题，但是您的晚年生活过得也会比较拮据。说到老年人再婚，其实现在婚姻自由，大家都会有充分选择自己婚姻的这样的一种状态，但是我们在这种婚姻之下，恐怕可能更多的有一种就是用法律的思维，用情感的思维来权衡一种生活方式，而这种生活方式其实是贯穿始终的。即便我们是现在的原生的这种家庭，我们头一次的婚姻，恐怕现在现代人也渐渐的学会用法律的思维来去武装我们的家庭。所以现在是法治的一个国家，法治的一个社会，人人都要拥有法律的武器，用捍卫我们这个权利的一个保障。所以我更希望的是我们用法律的思维来去生活，但是带着情感的这样的一种心理状态来去感受生活，这样的话我们才能给自己更幸福的一种状态。嗯，沙老师，因为其实在现场呢，我们也尽量站在各方的角度去思考这个问题，这也就是我为什么一开始反复的去追问对方到底发生了什么，或是发生有没有什么事情发生，或是说过什么话才导致突然大家这么长时间的一个关系啊破裂了。刚才其实导演在跟我沟通的时候也说到了啊，对方一直在强调他们不愿意买不愿意卖，他们是觉得念在这是一个父亲对老父亲的怀念也好，念想也好啊，这其实也是我们如果换位思考的话，可能是对方也在去据理力争也好，或是也在抗争的一个理由。我觉得从他父亲就从老先生刚一去世那一刻，所有人都处于防御状态，这位阿姨她也处于防御状态，怕被那几个子女扫地出门，但那几个子女也处于防御状态，他们怕您
去变卖财产，去把自己的这个父亲曾经留下的这一些念想都会丢掉。所以大家都由防御现在转变成了攻击，不知道谁开始的第一步，但是大家都处于攻击状态了，那我们可能剑拔弩张就很难解决。所以我更希望啊，就是咱们某种意义上来讲，其实这位阿姨在这个过程，我并不认为她属于强势一方，或者她属于比较得力的一方。那我觉得您首先如果能够示弱，或者抛出橄榄枝，我们有一个什么样的载体，一个媒介去谈判的话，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其实我觉得很多人来到我们节目现场是解扣，不管是我们心理上的扣还是法律上的扣，我们每个人啊，往往是沉浸在自己的一个啊生活的状态里面。我们也希望所有的人真的是能把我们心理上从法律上啊自己的这个扣解开，然后往前走一步，我们的生活才能真的是彻底的打